想要看这个国产 C919大飞机的朋友来了啊！现在国产 C919已经是突破云层，进入到我们的视野当中。远处隐隐约约出现的就是国产 C919即将要降落广州，它是首次降落广州啊！本来刚才是南进北出的啊，刚到这里的时候就变成了北进南出，非常的遗憾啊。如果是南进北出的话，就可以更加近距离的观看到国产 C919了。很遗憾，今天 C919和台风同时到达广州。哇塞，现在又开始下雨了，能见度非常的低啊，很糟糕。天呐，这是国产 C919第一次到达广州啊，没想到就遭遇到了台风暴雨天气。刚才看了一下这个天气广州是发布了暴雨黄色预警的。完了，就在即将要降落的这几秒，就什么也看不见了，雨越来越大。远处亮灯缓缓下降的就是国产 C919了，只能是脑补了啊。看国产 C919在台风暴雨中降落，应该是首次遇到台风天气吧？这应该也是一种考验啊。现在已经是平稳的降落了。刚才是有看到一架波音738，可能是由于暴雨它复飞了。复飞之后就改成了北进南出，雨下得非常的大啊！要是这个雨晚下1分钟的话，就能够清楚的看到国产 C919降落了。现在C919正向我们这边缓缓的滑行过来啊，等下应该可以看到一点。这个台风和我们的国产 C919大飞机是同时到达广州啊。首飞广州就遇到了大风暴雨天气，并且平稳的降落在了广州，说明我们的国产 C919是真的牛啊，经受住了台风暴雨天气。现在基本可以看到C919的机身了。哇，这个雨是越来越大，只能拍到这里了啊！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